嘿，大家好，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今天我们要带你们探索一个超级神秘、让人毛骨悚然的地方——日本的鬼怪村落。说到这里，你可能会想到很多充满传说的地方，但其中最著名、最令人心生畏惧的，非青木原树海莫属了。你们知道吗？这个地方不仅因其密集、幽暗的森林而出名，更因为那些不解之谜和民间传说中的鬼怪故事而闻名遐迩。青木原树海位于美丽的富士山北面，是一个看似宁静却隐藏着无数秘密的地方。这片森林密集的几乎不让阳光穿透，树木错综复杂，迷宫般的路径让人轻易迷失方向。但这还不是最让人胆寒的，这片森林还以神秘的失踪事件而闻名。多年来，有无数的游客和当地居民进入这片森林，然后就此消失，再也没有回来。这些失踪事件激发了人们对于超自然现象的无限想象，也让青木原树海成为了鬼怪传说的温床。而这些传说中最让人津津乐道的，当属那些鬼怪故事。据说，在这片迷人又危险的森林中，居住着各种各样的鬼怪和灵异生物，从温柔诱人的美女幽魂到残忍冷酷的恶鬼，每一个故事都足以让人毛骨悚然。这些故事有的源自古老的民间传说，有的则是游客和当地人亲身经历的奇异事件。准备好了吗，朋友们？今天我们就要一起深入这个充满神秘色彩的世界，探索青木原树海那些令人兴奋又恐怖的秘密。我们将会一一揭开这些神秘事件背后的真相，同时也分享一些让人听了不寒而栗的民间传说和鬼怪故事。所以，调整好你的耳机，确保身边亮住灯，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未知而又神秘的世界吧。别忘了，在这个冒险旅程中点赞和订阅哦。我们开始吧。第一个故事要说的是青木原树海自身。这片广袤的森林位于富士山的北面，被称为自杀之林。传说中，很多人进入这片森林，再也没有出来。这里的树木密集，阳光难以穿透，使得森林内显得异常幽暗。再加上传说中的鬼怪故事，给人一种不祥的气息。第二个故事是关于雪女的。在日本民间传说中，雪女是一种出没于雪地的鬼怪，她美丽而冷酷，会在飘雪的夜晚出现，用冰冷的吻夺走人们的生命。有传说说，在青木原树海的深处，偶尔会有人看见雪女的身影。接下来，第三个故事是关于无头骑士。据说在某些夜晚，可以在青木原树海中到一个骑住马，身体却没有头的骑士。他在寻找自己的头颅，并且会追逐那些不幸进入他领域的旅人。第四个故事是提灯小僧的故事。这是一个经常出现在日本古老神话中的角色，据说是一个手持灯笼的小孩鬼魂。在青木原树海，有人声称见过这个神秘的小孩，他会在树海中引导或迷惑游客。最后，第五个故事是关于九尾狐的。九尾狐在日本传说中是一种非常强大的妖怪，能够变成美丽的女性诱惑人类。有些故事说，在青木原树海深处，九尾狐会出现，用其诡计引诱不幸的旅人迷失方向。我们今天要聊的第一个故事是关于那个神秘莫测、让人闻风丧胆的青木原树海自身。这片广阔的森林隐藏在日本富士山的北面，被人们以一个令人心寒的名字称呼——自杀之林。就在这片沈默而幽暗的森林中，隐藏着无数未解之谜和传说。青木原树海以其密不透光的树木而闻名，这些树木高大茂密，它们紧密地挤在一起，形成了一个几乎不让一丝阳光穿透的天然屏障。阳光若是勉强穿透这层屏障，也只能投下斑驳的光点，使得森林的大部分区域陷入一种持续的昏暗状态。这种神秘的光影效果，加上树木交错的影子，为这个地方营造出了一种不可思议的，几乎是超自然的氛围。但青木原树海最让人恐惧的地方，不仅仅是它的自然环境。多年以来，这片森林一直是关于失踪和自杀的核心地带。
有无数的报道和记录显示，许多人进入这片森林，却再也没有走出来。这些事件无一例外地加深了人们对这片森林的恐惧和神秘感。而围绕着这些失踪和自杀事件，也衍生出了无数的传说和民间故事。有人说，这片森林被诅咒了，任何进入其中的人都无法逃脱其无形的束缚。还有人说，这里居住各种鬼怪和灵魂，他们在树林中徘徊，诱导那些不幸的旅人走向迷失和绝望。在这些故事中，有一个共同的主题，这片森林是一个连接生死两界的神秘通道。一些故事描绘了幽灵和鬼魂在树海中游荡，他们或是在寻找自己的救赎，或是试图把还活着的人拉入死亡的深渊。这些故事无论真假，都在人们心中激起了对未知的恐惧和对超自然现象的好奇。除了神秘的传说，青木原树海的自然环境本身就足够让人害怕。由于树木的密集和错综复杂的地形，一旦进入深处，就很容易迷失方向。这里的自然环境异常险峻，如果没有充足的准备和导航设备，即使是经验丰富的探险者也可能迷路。而一旦迷路，在这片没有信号、几乎与世隔绝的森林里，找到出路几乎是不可能的。总而言之，青木原树海不仅是一个自然景观，它更像是一个充满未解之谜和深深恐惧的象征。它既吸引着人们去探索其中的秘密，又在无声中提醒着我们，有些地方或许永远不应被人类所揭开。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故事，关于那个令人既著名又恐惧的青木原树海。接下来我们要讲述的是日本民间传说中又迷人又恐怖的角色雪女。在那些被冰雪覆盖的夜晚，雪女的故事就像一阵寒风般在人们心中盘旋。雪女这个名字在日本的传说中既美丽又令人心寒。它是一种神秘的存在，通常出没于雪地和寒冷的环境中。传说中的雪女拥有着超凡的美貌，皮肤苍白如雪，长发飘逸，眼神冷冽。她的美丽足以令任何人为之倾倒，但她的心灵却像冰雪一样冷酷无情。在那些被大雪覆盖的夜晚，雪女会出现，她静悄悄地行走在风雪之中，寻找着那些迷失方向或孤独行走的旅人。据说她会用她那冰冷的吻，或是一种神秘的力量，夺走这些不幸之人的生命。在雪女的故事中，她通常不是为了恶意或残忍而这么做，而是因为一种无法抗拒的天性。在青木原树海这个充满神秘的地方，关于雪女的传说尤为引人注目。有人说，在树海的深处，尤其是在冬季的雪夜，偶尔会有人看见雪女的身影。在这片寂静而幽暗的森林中，她的出现仿佛是自然界中的一个警示，提醒人们即使在这么美丽的景色中，也隐藏着无法预知的危险。这些目击者描述雪女就像是一道白色的影子，静静地穿梭在雪中的树木之间。她的出现总是伴随着飘雪和寒风，仿佛她自己就是冬天的化身。当人们试图靠近她，她就会消失在风雪中，只留下一阵淡淡的寒意和无尽的疑惑。关于雪女的故事，在青木原树海的传说中占据着特殊的位置。它不仅仅是一个关于鬼怪的故事，更像是一个关于自然、孤独和人类恐惧的隐喻。雪女象征住自然界中那些美丽而危险的力量，提醒着我们，即使是最迷人的美景，也可能隐藏着不为人知的危险。总之，雪女的故事是日本传统民间故事中一个充满神秘和恐惧色彩的章节。她的形象和故事不仅仅激起了人们对于未知的好奇，也反映了人类面对自然力量时的无助和敬畏。这就是关于雪女的故事，一个在青木原树海中流传的神秘传说。接下来我们要讲述的第三个故事是关于青木原树海中一令人毛骨悚然的传说——无头骑士。这个故事在青木原树海的众多民间传说中占据着一席之地。它的神秘和恐怖让无数探险者和好奇者为之着迷。据说，在青木原树海的深处，
存在着一个古老而恐怖的灵魂，那就是无头骑士。这个传说源于日本古代的一个故事，讲述了一个骑士在一场激烈的战斗中失去了头颅，但他的灵魂却因为对复仇的执着而无法安息。他骑住他的战马，在树海中徘徊，永远在寻找着什么。这个骑士，他的身体虽然壮硕，但头部却不翼而飞，仅剩下颈部以上的空洞。在某些阴暗的夜晚，当雾气弥漫在树海之中，人们说无头骑士会在这片沈默的森林中现身。他骑着马，马蹄声在树海的寂静中回响，营造出一种诡异而紧张的气氛。他那没有头颅的身躯在树间穿梭，就像是在寻找着什么，或是在追逐住什么。这个无头骑士并不是个温和的灵魂，传说中他对所有闯入他领域的人都怀有敌意。他会追逐那些不幸进入他领域的旅人，用他那冰冷而无情的方式来表达他对这个世界的愤怒和痛苦。那些不幸遇到他的人，往往会被他那恐怖的形象吓得魂飞魄散，甚至有些人从此消失在树海之中，再也没有人能找到他们。关于无头骑士的故事，在青木原树海的传说中充满了各种版本和变体。有些故事说，无头骑士是一位被背叛的武士，他的头颅被敌人砍下并丢弃在树海的某个角落。他的灵魂因为无法接受这种耻辱和背叛，所以一直在树海中徘徊，寻找着他的头颅和复仇的机会。而另一些故事则描述他是一位失去了爱人和家族的骑士，他的悲痛和愤怒化作了无尽的寻找和追逐。无论哪个版本，无头骑士的故事都给人一种深深的不安和恐惧。他那身无头颅的形象成为了青木原树海中一个恐怖的象征，提醒着人们这片森林中潜藏的无尽神秘和恐怖。这个故事就像是青木原树海的其他传说一样，成为了人们对于这片神秘森林的好奇和恐惧的源泉。现在让我们继续我们的神秘之旅，探索青木原树海中的第4个传说提灯小僧的故事。这个故事中的主角是一个在日本古老神话中频繁出现的角色，一个神秘而让人着迷的小孩鬼魂。提灯小僧顾名思义，是一个手持提灯的小孩形象。在许多日本的民间故事和传说中，他是一个既可爱又诡异的角色。根据传说，这个小孩的灵魂因为某种原因留在了人世，他手持一盏灯笼，在夜晚或是迷雾弥漫的时候出现，游荡在青木原树海的密林之中。在青木原树海的深处，有人声称亲眼见过提灯小僧的身影。据说在某些寂静的夜晚，当树海被月光和星光微弱照亮时，你可能会看到一个小小的身影，手中提着一盏摇曳的灯笼。他的出现总是突然而神秘，让人在不经意间就发现了他的存在。但提灯小僧并不总是那么友好和无害。根据传说，他有时会引导迷路的游客找到出路，但更多时候他却会恶作剧似的将他们引入更加迷惑和危险的地方。有些故事中，提灯小僧甚至会将游客引入树海最深处，然后消失，留下游客在绝望中迷失方向。提灯小僧的形象在日本的民间传说中非常普遍，有些故事描述他是一个孤独的灵魂，寻找着无法实现的愿望或是未能完成的使命。而在其他故事中，他则是一个调皮的鬼怪，喜欢捉弄那些进入树海的人类。不管怎样，他都是青木原树海中一令人着迷的神秘存在。提灯小僧的故事增添了青木原树海神秘气氛的一部分，他那模糊不清的身影，以及他在树海中的神秘行径，让人不禁对这个小小的鬼怪角色充满了好奇。他代表了那些古老传说中的未知和神秘，同时也反映了人们对于超自然现象的深深着迷。至此，关于提灯小僧的故事就讲到这里。这个神秘的小孩是否真的存在于青木原树海的深处，还是仅仅存在于人们的想象中，这仍然是一个谜。但不可否认的是，他的故事无疑增加了青木原树海的神秘色彩。现在我们来到了我们神秘之旅的最后一个故事，关于九尾狐的传说。
九尾狐在日本的传统文化和民间故事中，是一种非常著名且强大的妖怪。它不仅拥有变化无常的能力，还能够变成一位美丽的女性，以其无与伦比的魅力和诡计诱惑人类。在青木原树海的深处，也流传着关于九尾狐的神秘故事。根据传说，九尾狐是一种智慧和魔力极高的生物，它的9条尾巴代表住其强大的魔力和长寿。这种神秘的生物能够自由地在人间和妖界之间穿行，使用他们的魔法和变身术来迷惑和诱惑人类。在青木原树海的故事中，九尾狐经常被描述为一个美丽而危险的存在。据说，在青木原树海的深处，有时会出现一个神秘的女性形象，这就是九尾狐所变化的样子。她的美貌无人能及，声音甜美动听，能轻易地吸引任何人的注意。但她的美丽背后隐藏着诡计和陷阱。传说中，九尾狐会利用她的美貌和魔力引诱旅人，让他们迷失在树海的深处，永远无法找到回家的路。这些旅人被迷惑后，九尾狐就会展现其真正的形态，一种恐怖而强大的妖怪形象。九尾狐的真面目是人们恐惧的源泉，它的尾巴翻卷，眼神中充满了狡猾和邪恶。九尾狐不仅仅是一个捕食者，它还享受着迷惑和控制他人的过程，这使得它成为了青木原树海中最为恐怖的存在之一。在青木原树海中，关于九尾狐的故事不仅仅是关于一个妖怪的传说，它更深层次地反映了人们对于未知和超自然力量的恐惧，以及对于诱惑和美丽背后可能隐藏的危险的警觉。九尾狐的故事告诉我们，有时候表面上最吸引人的东西，可能隐藏着最大的危险。好了，朋友们，这就是今天的内容。这些故事是不是让你对青木原树海这个充满神秘和未知的地方充满了好奇呢？记得点赞订阅哦，下期节目再见。